先画一个螺旋椭圆，然后画个 U， 接着画个 C 往上，接着画它的头顶还有一个水滴，加上一个 C， 然后眉毛、眼睛、牙齿，还有它的脚，接着画四个横的 U， 然后身体画个大弧线，再一条弧线，中间连起来画三条横线，然后再画它的鱼鳞，要小心画，不要画出去咯。然后在背上画上满满的倒 V， 接着画上火焰的尾巴，脸部涂满黄色，肚子也可以顺便涂满哦。鼻子上橘红色，记得涂色的时候要有耐心，不要涂出去咯。别忘了头上的角角，耳朵可以画上淡蓝色，身体可以涂上漂亮的苹果绿，背上的三角形涂上黄色的，尾巴给它涂橘红色，可爱的龙舟就完成啦，你也来画画看吧。